最近网上有很多吉利新锐的车主反映，说是每次刹车的时候都能听到后排座椅下面发出咕噜咕噜的响声。于是就有专业人士给出了分析，这个异响很有可能是汽油在油箱里撞击的声音，因为汽车油箱的位置就是在后排座椅下面，所以这个异响呢，听上去就是从后排座椅下面发出来的。为什么汽油能在油箱里晃出那么大的声音呢？为什么别的车就没这个声音呢？分析者认为，这是因为新锐的油箱里缺少防浪板的设计。虽然我没能把新锐的油箱拆开来看过，但个人还是比较赞同这个说法的。新锐的油箱里大概率就是没有装防浪板。听到这里，肯定有很多同学比较懵啊，到底什么是防浪板？是防止汽油翻浪吗？你别说，还就真是。今天我就给大家解释一下防浪板是怎么防止汽油发浪的。要解释呢，我们就要抓典型。要抓典型，我们就先不说家用车，因为家用车的油箱太小了。我们先说油罐车吧，因为油罐车的油罐都很大，能装4万升机油，4万多升油都够我家600多回油了，想想都有点小激动啊。油罐车的油罐由于太大，如果里面的油没有装满，在刹车时呢，就会由于惯性产生来回的晃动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几万升的油，那晃起来是个什么样的概念？一来它会发生巨大的响声，二来会导致整个油罐的重心会不停的前后摇摆，那么就会给汽车的刹车系统造成巨大的负担，刹车速度很难保证线性，带来比较大的隐患。所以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，工程师就想了一个办法，把大油罐里用隔板隔成一个个小的空间，每个隔间呢相对独立，但又不完全密封，汽油在里面还是可以缓慢自由流动的。但是当出现刹车或者加速的时候，汽油并不会形成很大的浪涌向一头，而是在各个隔间里形成小浪，大大增加了流体在运输过程中的稳定性。而这一个个的小隔板呢，就是防浪板。防浪板的设计不仅有防浪的作用，还有加强结构的作用，很适合用在大容量的储液容器中，比如飞机翅膀里、轮船的甲板下面。而我们的家用车上呢，其实也有不少防浪板设计。比如蓄电池里就有很多隔板，一方面它是电池结构的部分，另一方面呢，也可以起到防止电解液起浪的作用。另外，我们车里最大的储液容器就是油箱，家用车的油箱容积一般在35升到75升，有些大型 SUV 甚至可以达到100升，而且油箱的形状往往都是扁平状的。如果里面的油不满，那么车辆在加速、刹车或者过弯的时候，里面的油就容易起浪，从而产生很大的噪音。所以往往油箱很大的车子，为了提升 NVH， 就会在油箱里做很多防浪板的设计。这么看来呢，吉利新锐油箱异响的问题确实很像缺少防浪板而造成的。有人担心缺少防浪板会不会影响安全？对于家用车而言呢，倒也不至于，毕竟总共就几十升大的油箱，你非要说会影响刹车或者侧倾，那就太扯淡了，更不至于会把油箱撞破。充其量也就是听到一点咕咚咕咚的响声而已。如果你的车也不幸有这种异响，不用修，放心大胆的开吧，不会有什么大问题。